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建文。好，那我已经从北海道来到台湾了，就回台湾要隔离嘛，因为现在疫情。然后我现在就在隔离旅馆，然后一个人住两人房，对，因为没有房间了。昨天晚上的8点到，那就先休息一下。然后现在是14号的中午12点，隔离旅馆呢，它会有包三餐。那早上我已经先吃完了，所以就没拍到。那我现在就来拍一下中午吃什么。然后这个电视很大。看一下，给大家看。哦，有没有超大？然后调 PS4 Switch on。哦，有没有？哦，有买是日本的，所以是日文。然后有买《对马战鬼》、《只狼》，还有最近很红的《白沙》。好，那现在隔离之后的第三餐，对，很久没吃台湾东西，然后不知道什么。那昨天晚上吃的是干面，那今天早上吃的是萝卜糕。现在这个是什么呢？对，一个饮料，柳橙汁，烫青菜，牛肉面，面，汤，烫青菜，柳橙汁，还有柳丁。嗨。然后刚刚就是政府送来了一包叫做防疫包的东西，就是防疫补助，就是这一袋。拆开来看一下里面有什么。好，好的，里面有口罩，量体温的，检疫通知书，书跑两罐，沙琪玛几年来。哦，那这个好像是什么卡，然后有一个序号，牛肉面，对，牛肉汤面。不过没有东西可以煮来吃。这个没卖哦，这个知道我要什么。好，这就是防疫包。Hello， 然后现在晚餐送到了，水果鱼丸汤吧。就这样，1、2、3。应该看起来不错。好，以上就是隔离第一天的三餐，也不算三餐，早餐没拍。早餐是萝卜糕加蛋嘛，那应该就这样吧。那等一下就玩个电脑。打个 PS， 就今天就结束了。好了，那先这样了，拜。